东河社区啊，将军住湖啊，要拜湖，湖中的水叫象征的祖灵，拜祖灵。农历9月5号吧，农历9月5号拜祖灵。榕树这么大的，那你看那个茄冬树搭上去也这么大。5个水塘，小石子拼成图案呢，有人，有的野猪，有鹿，你看，有湖，你看。东河社区啊，吉贝刷、嘎巴刷，吉贝刷叫嘎巴刷。